我死之后没有被火化，家里人把我晾干保存，后来他们又把我磨成粉，兑上蜂蜜喂给了弟弟。这是个偏方，能治哮喘。宝子们好呀，祝大家顺风顺水顺财神。给财神点赞后评论区发送谢谢财神，他就会感受到你的诚意，并多送你两个月好运哦。我家那边有个习俗，没嫁人的女人和夭折的孩子都是不火化的，也不进祖坟，直接找快递土葬。曾有女孩未婚生女，后来出车祸死了，母女俩就是分开埋的。还有人说曾在夜里看见过母女的鬼魂在找对方。我死的时候16岁，介于女人和孩子之间，所以也没有火化，说实话也没下葬，甚至没人知道我已经死了。我同学还来我家敲门，带着新发下来的课本问我为啥没去上学，是我弟开的门。我弟今年12岁，第一个本命年，刚读初一，寒假过去春天就来了，花粉多，他哮喘发作，只能休学在家。电视声音很大，压过了屋里其他动静。我已经死了，我的尸体一半躺在屋里凉席上，另一半挂在梁上。我同学看见了，哎了一声，你家新做的腊肉啊。我弟很少和人打交道，并不回答他。我同学又往屋里看，冯彤在家吗？我有点事儿要问他。我弟挡住了门，我姐他睡了，是睡了。同学走后，我弟关了门，但很快又有人敲门。冯彤的快件，请签收，那是我死前用作兼职的钱买的，一台料理机，专门绞碎肉。我妈说要给我包饺子，我怕他剁馅辛苦才买的，没想到他会拿这个来绞我的尸体，他很辛苦。我爸走得早，他一个人带大了我和弟弟，为了让他不那么辛苦，我一直都在做兼职。但这次开学前，他忽然跟我商量，要不休学一年，学费先用来给弟弟治病。我弟的哮喘越来越严重了，不能再拖了。我答应了，开学前就给老师打了电话，打算一开学就去学校办理手续，休学的一年就近找个厂子赚点钱当治疗费。老师问了情况，说现在科技发达，哮喘是能根治的，并说可以借我钱。我没有要钱，只想赶紧把哮喘可以根治的事情告诉我妈，可我没来得及说我就死了。我也没想到我妈所谓的给我弟弟治哮喘，不是去医院，而是要用偏方把至亲之人的血肉晾干磨成粉，兑上蜂蜜吃下去。绞肉机轰隆作响，我弟忽然喊了一声，妈，我姐她眼睛动了。我妈摁停了料理机，一片寂静中，她把耳朵凑近了我的嘴，我能清晰看到她耳垂上的黑痣，她是想听听我有没有呼吸。好半天她才挪开，湿哒哒的手盖到我脸上，我眼前一片漆黑，是她把我的眼睛合上了。我听见她冲我弟发脾气，一惊一乍，怕什么，她是你姐，不会害你的。我看不见她的表情，只是闻见浓重的血腥气。我弟发出一阵怪声，或许是吓的，她哮喘又发作了。我听见我妈轻轻拍她的背，给她顺气，没事，用了仙姑的偏方就不用再遭罪了。仙姑的偏方，我们村一直都流传着很多偏方，什么治阑尾炎，喝点泻药就好了，胆道蛔虫喝一瓶醋就痊愈，用童子尿洗冻疮能再也不冻伤，喝鸡血可治胎里弱，还有喝符水治疯病的。村口二柱子疯了很多年，家里穷没钱治，找了个婆子来喊活，婆子又是用鸡血泼，又是用鞭子抽的，最后还把二柱子关在猪圈，只让吃生米就服水，7-8天就真的不疯了，慢慢的会好好说话，见了人也知道打招呼，还找了个媳妇儿，生了娃。因为二柱子，那婆子也出了名，现在提起她都喊仙姑了。我妈手里的偏方就是从她手里买的，我的学费还有我打暑假工的钱全都进了仙姑的口袋。绞肉机又开始运作，风扇也呼呼作响。现在是9月，可天还是很热，处理的慢了会有臭味，而且我弟的哮喘不能拖了。可是我弟应该是太害怕了，他一边急促的喘息，一边用力打落了我妈给他的药碗。他又开始喊，姐姐姐姐睁眼了，我死了，身体都被劈成两半，但还是一直睁开眼。我妈捂住了我弟的眼睛，又把我弟赶回房间。半天后，她掏出手机按了个号码，她的手抖得厉害，按了半天才拨出去。很快那头传来了仙姑的声音，那头应该是在吃什么，一边吧唧嘴一边问，是嫂子咋的了，偏方好使不，你也不用太费劲，少切一点，拿来当药引子就行。我妈好像是在害怕，又好像终于闻到了我身上的臭味，一张嘴就吐了一地，声音也断断续续，她好像不愿意。什么不愿意，她瞪我呢。电话那头黑了一声，横死的一个小妮子，本来就天不收地不管的，能救家里的男丁是他的福气，他还敢耍脾气。嫂子你把电话拿过去，我跟他说。我妈把电话放到我尸体边开了免提，但仙姑好一会子都没说话，再张嘴却换了个语气，嫂子你看看那丫头眼珠子变色没，不再是天不怕地不怕的语气，而是颤抖着声音咽了口口水，冤死的童女得盖上眼睛，不然会出大事，这一直闭不上眼就是前兆啊。我妈一直是很胆小的女人，平时我放了学做完饭还要去地里接她，因为她一个人不敢走夜路，偏偏我家的几亩地都在偏僻的后山，后山就是埋那对横死的母女的地方。分地的时候我爸还活着，他人比较老实，分到的田又荒又偏，但他老实什么都没说，没事闹鬼就没人敢来偷咱东西，他还哄我妈。后来他死了，留下我们娘仨，我妈一个人又是去打工又是种地，我偶尔去田里帮忙，也负责我弟的一日三餐，就算这样努力也只勉强交上我和我弟两个人的学费，生活费几乎没有。我不止一次听见有人跟我妈商量，让我辍学嫁人算了，去了夫家不用这么辛苦，还能供养我弟，男人死了就只能靠儿子，有儿子在就还有盼头，姑娘还是早早出门，反正迟早是人家的人，不知道是不是说动了我妈，没几天就开始有媒婆来家里。我不想结婚，为了让我妈觉得我虽然是女孩但也有用，我更努力的学习，也去后山帮
帮他干农活。我妈似乎对我去后山有些不满，但她也没说什么。我爸死后，她变得更害怕后山的地，每次都要赶在太阳落山前就回家。有一天，因为在路上遇见同学，耽搁了时间，我就去晚了。天已经黑了，我打着灯去地里，正是暑假，夏天很热，那天却阴风阵阵的。我妈的帽子在田埂上，人不知道去了哪儿。再往前走到了河道，河岸边站着个黑影，我拿着灯一照，好像看见了一片血红色的东西，像是件衣裳。我想看清楚，就又往前走了两步，走近了，开始觉得不大对劲，那不是衣裳，像是个人，好像还是个女人，肩膀一耸一耸的，在对着芦苇荡哭呢。我浑身发紧，灯发出滋啦滋啦的电流音，像是短路了，一闪一闪的。女人慢慢转过脸来，理智告诉我要跑，但我的脚像是被定住了一样，一动不能动。我已经看见了女人血肉模糊的半张脸。冯彤，平地惊雷。我妈在我后背拍了一巴掌，我终于能动了。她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的，脸煞白，像是跑过来的，出了不少汗。我在看芦苇荡，已经什么都没有了。那血肉模糊的侧脸，没记错的话，埋在后山的母女俩是被大货车碾死的。我当时放学路过，看见了他们支离破碎的身体，面骨应该都压碎了，完全看不出生前的模样了。我想，那个后山闹鬼的传说是真的，死去的母女变成了鬼，一个出来找另一个。我不懂为什么要分开埋，妈妈见不到女儿，或者女儿见不到妈妈，肯定是要出来找对方的呀。他们两个真可怜，活着的时候就被人欺负，死了连埋在哪里都不能做主。我把在芦苇荡边看见女人的事情告诉我妈，她的脸更白了，不准我再多说一句，一路拽着我回家。到家门口，她不让我进门，又让我等等，在大门口就高声把已经躺下的我弟喊起来，从灶底下铲了一铁锹草木灰，撒成一条细线拦在大门前，一边嘴里念念有词，一边指挥我从线上跨过去。这也是我们那的习俗，清灰拦门，入夜不出，半夜回来的人容易碰见脏东西。跨一道草木灰能挡煞，清灰拦门，只有人能进来，附身的鬼会被拦在外边。但那天晚上我还是发起高烧，我妈请了仙姑来我家，我烧得迷迷糊糊，并没看见她具体是怎么驱邪的，只听见她在骂骂咧咧。我妈问她是被后山的东西缠上了吗？仙姑啐了一口，是她的死鬼爹。我不喜欢她骂我爸，而且我也没看见她。但第二天我确实退了烧，我妈没让我再干活，让我好好休息一天，那是很难得的休息日。我出去找了同学玩，哦，就是我死后来给我送课本的同学张鑫，他是我最好的朋友，平时在学校里只有他肯和我说话。前两天我和他闹了别扭，他一直要朝我解释呢。我想我一直不去上学，他可能觉得我在生气，还会来我家找我的。第二天他果然又来了，这回他还带了个男同学，班长徐硕。张鑫和徐硕一边敲门一边仰着头看门廊下挂着的我的肉，张鑫说那是腊肉，但徐硕皱着眉摇头说夏天可不是做腊肉的季节，而且看着不太像猪肉。这次是我妈开的门，门只开了一条缝，张鑫和徐硕有意无意往屋里看，想找我的踪迹。我妈敷衍说我病了在休息，然后就要关门。徐硕立即上前一步抵住门，阿姨，是这样，我们已经知道冯彤休学的事情了，也知道弟弟需要医药费治病，大家都想出份力，班里组织了捐款。他说着从书包里掏出张银行卡，还有一个打印的单子，就是需要冯彤签个字。我妈舔了舔嘴唇，她没看银行卡，只盯着徐硕的脸。徐硕似乎被我妈带血丝的眼睛吓到了，猛地后退两步，银行卡啪嗒掉在地上。张鑫不明所以，矮身去捡。张鑫蹲下后，从他的角度好像能看到躺着的我的手臂，因为他立即冲着门缝喊：“冯彤，你在家对吗？”回应他的是极重的关门声。我妈抵着门，没好气道：“不需要捐款，都走。”冯彤需要休息。门外，徐硕和张鑫又说了一堆好话，都没能让我妈再开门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门外终于没有动静了。我妈似乎终于意识到，我的尸体不能再这样大拉拉放在屋里。她用凉席把我破碎的身体卷起来，往里屋推。我弟正在里屋睡觉，他昨晚第一次喝冲泡的湿粉，加了好几勺蜂蜜，但应该还是味道不好。他喝了半碗就吐了，然后一直睡到现在。我妈把我放到平时用来腌菜的坛子里，又把盖子盖好，上头搁着大蒜，各种气味混合在一起。他连打了好几个喷嚏，我弟一直没动静。我妈洗了手，去喊我弟起来喝第二碗。我有些好奇，这个偏方真的能治好哮喘吗？而且我弟身上最严重的病可不是哮喘。我妈推搡着我弟，终于把他喊醒。我弟却尖叫着把碗打落，指着坛子发出凄厉的惨叫：“姐。”姐睁眼，我姐睁眼。我妈的脸也变了颜色，她两腮都跟着颤抖，像是咬紧牙关不让自己也发出尖叫，一边安抚我弟，一边掏出手机要打电话。但我弟受了刺激后根本就摁不住，脑袋撞在墙上发出巨大的声响。与此同时，他的哮喘跟着发作，整个人都抽搐起来，哐当一声，桌子上的野蜂蜜被震倒了，屋子多了甜腻的滋味。我妈抖着手拨电话，我以为她是要打给村里诊所，谁知道她却冲着电话那头说：“仙姑，眼珠变色了。”仙姑在村子里一直很有名望，她救过很多人，包括我爸。我爸还活着的时候，有一回出门喝酒撞见脏东西，在家上蹿下跳，是仙姑上门收的精。当时我虽然小，却也记得那时候我妈就开始很相信她了。除了给活人收精，仙姑还能帮死人，也就是看阴宅，谁家迁坟，谁家死了人要选埋尸地，都找她。所以那对母女分开埋也是她的主意。仙姑进屋是戴着口罩的，哪怕是这样，她也差点呕出来。毕竟我已经死了四天了，我妈在坛子里放了不少冰块，也不能阻止我的迅速腐坏。仙姑看了看我的尸体，又翻了翻磨好的肉酱，已经半干半湿，被我妈用纸一点点分好了。一个疗程的量，已经是傍晚，天马上就要黑了。仙姑烧了黄符纸，七成水，
又割破手指，滴了两滴血，让我妈喂给我弟。随后又实在忍受不住似的开了窗，一股子恶臭立即飘出窗去。好在我们这个山村家家户户都离得远，不然很快就会有人寻味前来。仙姑又用红绳绑着黄符纸蒙住了我的眼。我听见我妈问：“非要埋吗？”彤彤是个乖孩子，在家里也没啥。仙姑从鼻腔里发出一道冷哼，她眼睛变色了，已经是童女鬼了。放在家里，早晚叫你鬼上身，你那儿子指定跟着出事。她一说这话，我妈就不吭声了。我弟要紧，别说我死了，就算我活着，非要二选一，那我妈应该也会选我弟。我死了，除了我妈和仙姑，没人知道，主要是也没人在乎。除了张欣和徐硕，他们来我家已经两回了，好像就为了看我一眼。他们差一点就能发现我的尸体了。但如果今天我被埋了，那我的死也会变成秘密，而且也不知道会把我埋到什么偏僻的地方。听说人死后变成鬼，不像活着的时候那样清醒，连回家的路都找不到。就像后山那对母女，应该是从来没找到过对方，所以才总是出来。我想问问我妈，她是怎么想的？我死之后，她要用我的肉给弟弟治病，难道没有一刻她曾想起我也是她的孩子吗？爸爸死后，她把所有希望都放在弟弟身上，那我呢？是因为我死了，没有价值了吗？我的尸体从我妈手里滑落，也在这一瞬间，我妈的眼睛变成红色。夜空之中，仙姑发出一声尖叫。原来神通广大的仙姑也会害怕。我看到她的头裂成两半，那张总是能言善辩的嘴大张着，却发不出一个字。夜深了，我又回到了房间，睡在我妈身边。我妈的手颤抖着，抱了抱我。仙姑的黄符水起了作用，我弟安静下来，哮喘也不发作了，甚至能神志清醒的坐在床头写作业。我妈搓着手对我说：“彤彤，那偏方有用的嘞，还得接着用。蜂蜜倒了，没有甜味，你弟喝不下去，我再去买点。”她的语气小心翼翼，像是在和我打商量。她走得很急，手机都没带，一会可怎么付钱呢？可惜我不能出门，不然一定给她送过去。不一会儿，门外有了动静，我以为是她回来拿手机，但传来的却是敲门声。张欣和徐硕在门外喊我的名字，我弟在里屋睡觉，没人应声。张欣窃窃私语：“没有人。”我看见他妈提着包往大路去了。徐硕的声音也很低，他似乎从地上拿起了什么。你确定那天看见冯彤在屋里躺着？张欣赌咒发誓的语气千真万确。行，那咱们进去看看。钥匙插进门锁的声音，转了几下门开了。他们怎么有我家的钥匙？哦，对了，暑假的时候我去张欣家写作业，钥匙落在他家过，没想到他偷偷配了一把。一进屋，张欣就哕了一声：“妈的，这什么味儿啊！”徐硕听着比他沉稳，压低声音喊我的名字：“冯彤，你在吗？”“冯彤，彤彤。”张欣继续哕：“彤彤，叫得这么亲。”“班长，你和冯彤又更进一步了呀。”徐硕的声音闷闷的，应该是捂住了鼻子。不对劲，太臭了，是什么东西馊了吧？冯彤他们家穷，一碗剩菜都要吃好几天。徐硕的脚步声停了，那个坛子里是什么？有几秒没人再说话。张欣好像是蹲下了，声音几乎是贴着地面的：“班长，我觉得味道是从床底下发出来的，太黑了，你拿手机过来照照。”“我没带手机。”“对了，班长，你不觉得他妈看着有点奇怪吗？以前我记得挺好说话的，现在看着怪吓人的。”“也是，他做了那样的事，是个人都怕他。”徐硕嗯了一声，但冯彤忽然要休学就挺奇怪的，前两天他还好好的。张欣声音抬高了点：“难道你和冯彤的事冯彤告诉他妈了？”徐硕没接话，一道光从他的手机上发出来，他掀起了坛子盖。张欣也趴下看床底下，与此同时门外有了动静，是我妈回来拿手机了。不知道是门先被打开，还是屋里的人先发现了秘密。哐当一声巨响，屋里的人好像过于震惊，没有注意到我妈已经进屋了。徐硕看到了坛子里的东西，人快速往后退，他嘴里发出断断续续的音节，但腿还算灵活，跑到床前去拉张欣。张欣大张着嘴一动不动，他正与床底下的我四目相对，却没有像以前那样开心。门又合上了，我妈已经进屋，刚投进来的一点光线迅速被吞没。她抬起手往后捋了捋头发：“你们来找彤彤了，找到她了吗？”张欣终于发出声音：“班长，冯彤死了。”她的话被我妈截断。我妈从橱柜里拿出砍骨刀：“彤彤没死，她只是生病了，在休息呢。你们这么吵，把她吵醒了怎么办？”张欣尖叫起来。徐硕一直没有声音，我想他可能也被吓懵了，毕竟他掀开的坛子里是仙姑，一间屋子里藏着两具尸体，对他一个高中生来说过于刺激。张欣大声喊叫：“班长，班长，你报警啊！”他边喊边跺脚。我家的地砖本来就有些松动，可能是他动静太大了，我从床底下被震出来，正滚到他脚边。哎呀呀，他一屁股蹲坐在地上，好像失禁了，我的脖子断了，只能偏向一边，看不见张欣，只能看见站在坛子边的徐硕。有些日子没见，我想对他笑笑，所有人都不在意我的时候，只有他和张欣在找我，他们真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但他却好像很害怕我，竟然朝我下跪。不对，不是朝我，是朝着我妈。我忘了，我妈拿着刀，她应该是被刀吓到了。她声音变形：“阿姨，我什么都没看见。”“彤彤，不对，冯彤，她只是生病了，在休息。我们这就走。”“彤彤，你要去后山吗？”“就在几天前，我正要去找我妈。”徐硕骑着自行车，很快就追上了我。他后座坐着张欣，张欣抱着书，他们俩刚从补习班下课。张欣也遇到：“彤彤，叫得好亲啊！”张欣从后座上跳下来，抱住我的手臂：“该死的补习班终于结束了。”“冯彤，暑假就这两天了，跟我们去玩吧。”因为遇见他俩，我耽搁了时间，天黑才到后山去找我妈，然后才在芦苇荡见到了女鬼。早知道会见鬼，我当时一定不会同意去的，但当时我并没想那么多，我没什么朋友，很少有人邀请我，尤其是我爸死了之后。天还早，我们先去了张欣家，一直到张欣的爸妈下班回家，我才离开张欣家去找我妈，已经是晚上八点了。徐硕专门骑车载我，他还摸了我的脸：“彤彤，
今天的事不要告诉阿姨，我不想我们的事情被知道。我点了头，又发了誓，她才放我走。我去找我妈，我妈没在地里，我不知道我妈当时是在哪里，有没有看见徐硕送我。我想就算她看见了，也被后边女鬼的事情给吓忘了吧。仙姑说童女死后眼睛变了色，会变成厉鬼，要尽快除掉，但仙姑还是修为不够，她还没来得及除掉我，自己先成了两半，被装进了坛子里。警笛声大作，徐硕报的警，他好像早就知道我死了，在来之前就报了警。张欣伏在地上崩溃大哭，还吐了一地。我妈被摁在地上，我的尸体也被用裹尸袋装起来。我妈一边挣扎一边大喊童女鬼童女鬼。仙姑说了，这是厉鬼，你们不要动他，他会把你们都杀了的。警察不信仙姑，他们把我的尸体带走。很快媒体就登了新闻，听信仙姑偏方，女子将亲生女儿分尸搅成肉酱。我的死被定性成恶性杀人事件，又涉及伦理，很快就引发轩然大波，社会上都在等一个真相。我的尸体也进行了进一步尸检，我妈被抓走。至于我弟，家里没有亲人，他被警方安顿在当地福利组织，他是目击者，警察想从他这里查出点什么，但我弟一直不肯说话。根据我妈的供词，我弟一直在喝亲生姐姐的尸体磨成的粉，所以报告材料上写的是我弟受了很大刺激，需要一定时间的情绪安抚。我妈被关进监狱，在里边待了一段时间，又接受了教育后，她还在念叨仙姑，还发生了不少恶性伤人事件，社会上一边倒的骂她，监狱里的罪犯也骂她虎毒不食子，她是疯了才会把自己亲女儿分尸。我妈看上去确实是疯了，一直在大叫仙姑。很快她就被移交到精神病院治疗，我妈赖着不肯走，坐在地上大喊童女要变成厉鬼吃人了，童女指的就是我。警察不知道我妈认不认识字，把尸检报告读给她听，童女就是处女吧，你看这个检查结果，处女膜破裂，身上还有其他瘀伤，你姑娘生前被侵犯过，她已经不是童女，变不成厉鬼。那天在张欣家，徐硕压过来，我拼命抵抗，被打了几个巴掌，肚子上也挨了几脚。张欣在一边问班长是不是过分了，他妈知道了怎么办。徐硕喘着气，他爹精神病，他妈又坐过牢，还有那个傻弟弟遗传了他爸的病，脑子也不正常，这样的家庭他敢说出去吗？他亲了一下我的脸，问我童童，你要是告诉了你妈，她肯定要闹，她只要闹我就能再把她送进去。傍晚她送我到后山，又亲了亲我的脸，童童我是真的喜欢你。我想起来了，我那天在芦苇荡看见的不是女鬼，那个在河边哭的人衣服上有血是我。你们去冯童家里是因为要送捐款？对，他家情况一直不好，这学期为了给弟弟治病，冯童还要休学，作为同学我们都想出一份力，我是班委，就组织班里同学捐了点钱，不多但能帮多少就帮多少。他爸爸是精神病，妈妈坐过牢，弟弟好像也遗传了精神方面的障碍。徐硕和张欣作为报案人正在录口供，张欣补充他爸排行老二，大家都喊他二柱子，本来是我们村的傻子，娶不到老婆是仙姑给他治好的，仙姑是他们家的大恩人，所以在我们村最信仙姑的就是他家了。仙姑他敢写吃人肉的偏方，仙在哪里？警察皱眉，对对对，警察叔叔说的对，我们是说顺嘴了，但冯童他爸的精神病确实是那时候治好的。冯童的妈妈那时候来了我们村，是个外乡人，无依无靠的，想在本地安顿下来，没人牵线撮合的他俩后来生了冯童和冯青。冯童的妈妈平时看着挺和善的，谁知道是个杀人犯。杀人犯，对呀，今年刚放出来，他好像以前是在外地杀过人，逃到我们这里，要不怎么愿意嫁给精神病呢？张欣越扯越远，徐硕接口道，总之他们家一开始过得还行，冯童学习成绩还挺好的，我还推荐过他当学习委员，但后来冯童妈妈被抓走，他爸爸的精神病就又复发了，后来又出意外死了，这个家就散了。这两年冯童和冯青就一直靠各家的救济，可能是因为他们姐弟可怜，他们的妈妈今年被提前释放了，但毕竟是杀过人，可能脑子里和普通人想的不一样，竟然会杀了自己女儿，提前释放故意杀人罪，不可能因为可怜提前释放。警察挥挥手，他家看来很有名，你们只是小孩都知道的这么清楚。徐硕没有接话，那是当然，村子就这么大，他家的事没人不知道。张欣还在跃跃欲试，警察叔叔，精神病是遗传的吧？没道理只遗传给儿子不遗传给女儿，那冯青对外说是有哮喘不能出门，其实我们都知道他是因为精神病被学校给劝退了，冯童八成也有病，他在学校一个朋友都没有，说他性格内向吧，私下里却又勾引我们班长，对吧班长？张欣用胳膊肘对了对徐硕，徐硕吓了一跳，回了一句是。警察哦了一声，好，没有要补充的，你们可以回去了。徐硕和张欣又追问，警察叔叔，不是说杀人犯一旦杀过人就不会停吗？肯定是他妈妈杀的，他们母女之间不知道有什么事呢，杀了不算还分尸。我知道了，是疯了，疯病也会传染吗？明明是他砍死了仙姑，还把尸体装到坛子里，他非说是冯童杀的，冯童都死了难道是变成鬼杀的？他一家子都有病，我妈杀过人的事情是两年前被发现的，我一开始是不信的，还抓着警车不让走。我弟有点轻微的沟通障碍，但他并不像外人说的是个精神病，那天他和我一样边喊妈妈边哭，就是个正常的孩子，但他每次去上学都被骂是精神病，时候久了还发现了他身上被打的痕迹。我妈在的时候，她看到我弟被欺负了会去学校找老师沟通，那些欺负我弟的每个都被我妈教育过，我爸是不顶用的，他曾经有精神病，没人把他的话当回事，还老是骗他。我妈被抓走之后，我弟就不再去上学，都是我给他补习。至于我爸，大家说他有病都躲着他，后来村里有个力气活，有人喊了我爸，我爸很高兴，说有人喊他帮忙是拿他当朋友，开开心心去了，然后就再也没回来。货车出故障，他被砸死在车底下，送他回来的人说是他精神病复发，停车的时候
时候没拉手刹，车往后退把他卷了进去。看在我爸是精神病的份上，货的损失就不找我们赔了。我爸不是个未婚女人，也不是夭折的孩子，但也没火化，被随便埋在山头，是仙姑给选的风水宝地。我带着我弟攥着20块钱，换了好几趟公交车，用了一天的时间去监狱看我妈。我妈一开始不愿意见我们，听说我爸死了才肯出来。她问我爸是怎么死的，我弟断断续续说给她。我妈听完当时没说什么，只重复了两句仙姑。我问她是不是真的杀了人，她很痛快就承认了，又告诉我说但她杀的是坏人，不信的话她很快就会被放出来了。她还叮嘱我，我爸死了我就是顶梁柱了，要好好爱护弟弟。我有些发懵，还问她女孩子也能做顶梁柱吗？我妈先是骂了句脏话，才接着说当然了，咱们家的顶梁柱也是女人，就是你妈我呀，你看你那死鬼老爸顶得住吗？她说着眼圈红了红，但她极快地扭了一下头，我不能确定她是不是哭了。后来我妈真的被放了出来，或许她杀的真的都是坏人，杀坏人那她该是英雄才对，为什么还会被关起来呢？要是她早点回家，或许我爸就不会死，我弟的病也不会加重，我不够厉害当不了顶梁柱。我这个案子闹得挺大的，都启用了市里的法医，我以前只在电视上看到过什么验尸报告什么分析报告，这回就亲身体验了。警察带着验尸报告来看我，确切地说是来看我的尸体，他想点烟被法医制止，法医还命令他戴好口罩。警察笑了笑，就咱们俩无非是有点味道，怎么还能毒死你啊？法医提到了我弟，警察收了笑容。那孩子的精神真的有问题吗？法医好像很烦他。我是验尸的，不是看诊大夫，但还是老实回答。我打听了，那孩子只是有点沟通障碍，问题不大，不是什么精神疾病。但这次他和自己的杀人魔妈妈还有姐姐的尸体朝夕相处这么多天，后续会不会有心理阴影就不好说了。是啊，警察把烟放回去。我也搞不懂，这个妈妈杀了女儿是要给儿子治病，那应该是爱儿子的，怎么会当着儿子的面分尸呢？她爱儿子又好像完全不在乎儿子，这不是自相矛盾吗？她又敲了敲桌子。尸检报告说冯彤的死因是高处坠落，内脏破裂，但她家是平房啊。还有冯彤这姑娘被侵犯了，是谁干的？冯彤她妈妈好像是不知道这回事，我跟她说的时候你是没看见她的表情，怎么说呢，完全定住了，那可不是能装出来的。法医哗啦啦翻着卷宗，可能不是侵犯，那个张欣不是说死者勾引班长徐硕吗？警察拍了拍桌子，他才16岁，无论是不是自愿的，和他发生关系就叫侵犯，这个班长也不简单。那天录口供，他临走前还哭了，跟我说不是冯彤引诱他，是他一直喜欢冯彤，他和冯彤是互相喜欢的关系，要我们一定要还冯彤一个公道。四周陷入沉默，警察哎了一声，不行，脑子不清醒，我还是得抽一根。法医没吭声，那根烟就被点起来了，警察喷出一口白烟，离谱，冯彤的妈妈还真是个杀人犯，她不到1米6，看着那么�瘦弱，你敢信？18年前她杀过3个人，没人搭腔。她就继续说，她在嫁给冯源之前许过一个人家，18年前她跟同村人出去打工，被拐到山村里卖了，嫁给个老瘸子，还老是打她。她也够狠，一直不逃跑，还假装怀孕，趁他们放松警惕的时候，在锅里下了一包老鼠药，把那家3个人都要死了，然后才逃出来的，下了通缉令的，一直没抓到。她躲了2年不敢回家，后来辗转到了这个村。她一个外乡姑娘又被盯上了，被一个黑心媒婆说给了村里的精神病。嘿，那仙姑原来就是个媒婆，二柱子的疯病就是被人欺负出来的，本来问题就不大，他瞎猫碰上死耗子把他给吓唬老实了，后来又给他找了老婆。二柱子根本就不是偏方治好的，是他娶了个能干的老婆，让他不再受欺负，过了正常人的生活，他才慢慢成了个人。可惜了，要是这婆娘不被抓走，这个家也散不了。一片寂静中，法医搭腔，你是觉得杀人不犯法？警察咳了一声，不要扣帽子，他杀的人那是买卖妇女的罪犯，而且他们背后的勾当不知道还有多少呢，那些年又害了多少人，这其实是为民除害，不然怎么能只关2年就给放出来。你说这么多究竟是想说什么？我觉得冯彤妈妈不可能杀自己女儿。法医抬起头，对了，死者的弟弟冯青，他一直用的偏方，那个尸体粉末化验结果出来了，是猪肉。什么？不是冯彤的肉，只是普通的猪肉干磨成的粉。你的意思是，也就是说死者的妈妈从始至终都不相信这个偏方，但他还要背这个骂名，那就只有一个原因，想把事情闹大。你干什么去？死因是高处坠亡，这个村子这么小，除了教学楼就只有一家有高楼。那天我去后山迟到了，我妈的帽子在田埂上，他人却不在，原来他是看见了徐硕才躲了起来，直到他看到我在芦苇荡哭才出来问我怎么了。我身上有伤，他以为是我又被张欣欺负了。我妈坐牢后，我在学校里的身份从精神病的女儿成了杀人犯的女儿，班里最看不惯我的人是张欣，但他也没有做特别过分的事，别人是在背后说，他是当面说，就是他偶尔会动手打我巴掌。后来我爸死了，他变本加厉，可今年夏天我妈被放出来了，张欣就不敢打我了。我不想多事，从没和我妈提过，但不知道为什么我妈还是知道了这回事，但这次欺负我的人不是张欣，而是徐硕，而且这件事如果被我妈知道了，她肯定要去找徐硕。事情传开后，徐硕不会有事，我可能彻底上不了学了，但我晚上就发起了高烧，妈妈请了仙姑来收惊，她说是我爸的鬼魂缠着我。我想到我爸，就又想起他死那天，他的尸体是徐硕的爸爸送来的，徐硕的爷爷是村里最有名望的人，他爸爸也不差，他爸爸说我爸是意外死亡，就没人会怀疑。第二天我退烧了，妈妈让我歇一天，但我还是出了门，因为徐硕给我打电话说昨天的事，他拍了很多照片，他说他很喜欢我，以后还会来找我，如果我听话，照片就不会再有第二个人看见。我去他家是想去把照片要过来，我不知道的是我妈出门前叮嘱了我弟，让我弟看着我，我出门的时候我弟不敢喊我，只悄悄跟在我后面，所以我和徐硕在争执中，我被他从楼上
上推下的一幕被我弟看到了。所幸他家的楼不是很高，我当时并没有死，我流着血却还是把我弟送回家，但我只走到家门口就摔倒了。这次我没有再醒过来，我弟站在原地不停尖叫，姐姐睁眼，姐姐睁眼，姐姐睁眼。我妈不知道我是怎么死的，我弟也说不出个所以然，他只是断断续续说出徐硕、张鑫的名字。我妈一直以为我是被他们欺负了，选择了自杀。她抱着我的尸体给我洗了个澡，妈妈亲了亲我，她的手湿漉漉的，把我合上的眼睛掰开，她对我说了一句话：害你的人一个都逃不掉，妈妈希望你能看见，人死后应该是没有灵魂的，不然我都死了这么多天，怎么也没见过我爸。确实过去很久了，徐硕的头发都长长了，我的死还没结案。徐硕拎着行李箱站在我掉下去的小楼的走廊，他曾拍过的我的照片已经被删掉，他和我的通话记录也被他删掉，所有过去只需要轻轻动一下手指就能洗清。他要搬走了，开始新的生活，可他刚一转头就被拦住了。彤彤，徐硕手里的行李箱落地，可那不可能是我，我已经死了，是他看错了，那个朝他扑过去的只是一个不足1.6米的瘦小女人，昨天他还被关在精神病院，没有人知道他是怎么逃出来的，他扑过去的速度太快，势头太猛，导致他来不及反应就随着惯性跌落。他们一起坠下楼的时候，有很多人看到了，有徐硕的家人，他们发出哀嚎，还有赶来的警察，他们找到了新的证据，怀疑徐硕杀人抛尸，可哪里还有证据呢？除非……一道声音结结巴巴在人群后方响起，我当时看见了，他把我姐从楼上推下来了，是我弟，他很久没有在人群里说话了，一个精神病的话怎么能做证词？我要起诉，你们害死我的孩子，我要起诉到底。不知道是谁的声音在解释，他只是沟通障碍，不是精神病，所以证词是可信的，而且他的沟通障碍也已经被治愈，他现在就是个正常人。砰的一声，我妈和徐硕的尸体终于落地了。尾声，有一天，我也不知道是哪一天，我现在已经分不清时间，我走在后山，走着走着听见有人在喊我，我一回头竟然是我爸和我妈，我妈在骂我爸，说他是笨死的。我爸问我妈为什么要从那么高的楼跳下去，剩下儿子一个人怎么办，我妈没回答他。我知道他除了是我弟的妈妈还是个杀人犯，他活着的时候总是有人喊我弟是杀人犯的孩子，活着的时候怎么也抹杀不掉的东西，死了就能很快消失，而且他就算活着也不能照顾我弟了。我妈喊我的名字，我还愣了愣，我没想到还能再和他们团聚，我想那传说是真的，死后埋在一起就是能见面的，要么是我弟，要么是好心人把我和爸爸妈妈埋在了一起。我有句话一直想和我妈说，16岁那年就想说的，我一直以为再没有机会说了，我飞快地跑过去抱住她，妈妈有个好消息，老师说我弟的病能治好，所以我们家会好起来的。全文完。